4月17日是师娘王慧的生日，德云社一众演员纷纷发文送上祝福。德云社能有如今的成绩，作为师娘的王慧功不可没，师娘在他们的学艺期间陪伴他们成长，徒弟们也非常懂得感恩。特别是孟鹤堂在祝福文案中写道，师娘王慧是他生命中的非常重要的人，而且非常的善良，无论是对朋友还是素未蒙面的人，都会竭尽全力的去帮助他人。我说小杨，你那么着急你干嘛去呢？我说我要给我妈买药去。说多少钱一盒药？我说60。然后结了180块钱的这个演出费，然后说的我留60，给你120，给了我120块钱，让我买2盒药给我妈。对，我估计这60也没落下，肯定你要请谁吃饭才60。对对，就像烧饼说的那样，师娘是个善良的人，她不能看到别人受苦，哪怕自己苦点累点，也要给别人带去一丝希望。郭汾阳的性格可能就是随了母亲王慧，看到非洲小孩吃的东西半夜都把自己哭醒了，看到别的小孩哭他也跟着随份子，拿手机拿看看着那个非洲小孩吃东西那样，半夜就哭醒了。他妈说你怎么了，就问怎么能给那个非洲小朋友送点吃的去。弟弟你爱什么，让我妈给你买，这遗传呀。遗传当遗传，刷抖音看人家困难了，妈你给他打点钱。打点钱。同时孟鹤堂也写到，师娘王慧是个内心强大的人，曾被误解，曾被外黑，却一点也没有被干扰。除了内心的强大，师娘王慧对于任何人都问心无愧，哪怕是出走很久的徒弟也从未说过王慧一句不好。毕竟为了徒弟们，师娘王慧放弃了许多，为了德云社曾经红遍天津卫的王慧毅然决然地放下古曲。要知道那时的王慧赚的一点都不比郭德纲少，每周都能有十几场演出。在天津的话演出很多，有的时候可能这一星期能演十场，演几场，就说肯定是要比郭德纲收入要多得多。他放弃了这些去支持郭德纲，我觉得真的是投入了很多的。但王慧还是选择了退居幕后，为老郭以及这些徒弟们解决一切困难。没钱了就变卖自己的汽车以及首饰，也从舞台上的名角变成了为徒弟们做饭的老妈子。至今德云社还保留这个传统，时常就会有徒弟们到师傅家去吃饭，人多的时候就像办流水席一样，每当这个时候王慧都会亲自下厨为徒弟们做饭。看到徒弟们吃得越多，王慧越有成就感。家里人从来没有少于10个人吧，做饭的都是他自己亲自下厨。都这么大岁数了啊，还有一个食堂就是师傅家。我师傅家，我们有时候下了戏之后就直接去师傅家，师娘就做一大桌子饭，就像流水席，这波吃完了下去，然后再换一波，再换一桌。谁家正常过日子用炒勺啊？这大桌也不收，这桌不收，厨房忙完了，所有人都等着我师娘上桌吃饭，就不上桌，你们吃吧，做完了就不管了，就你们就赶紧吃，谁没吃上都不行。然后谁特能吃，师娘就特高兴。每次跟徒弟们聊天，师娘最多的话就是哪天上家来吃饭。不得不说，作为德云社的徒弟格外的幸福。除此之外，师娘王慧还为徒弟们解决家中的一切事务。当年岳云鹏没钱的时候，大到给母亲看病买车，小到服装内衣，都是王慧给置办的。为了徒弟，甚至都要把老郭的衣柜搬空。如今有钱了，看到喜欢了，更是给徒弟们买买买。就他只要看着好的，他什么都给买，他什么都管。给学生们就是比如说要演出了，给他们做服装，徒弟什么的要结婚他全管，不但给徒弟买，还得给徒弟的那个媳妇儿什么的还得买首饰，还得做被子，他什么还负责。对，我结婚的衣服戒指都是我师娘给买的。可以说有了王慧才有了如今德云社的灯彩佳话，如今德云社也已经走向辉煌，徒弟们也已经成为了德云社的中流柱底，师娘王慧生日徒弟们也送上诚挚的祝福。曾经师娘王慧是徒弟们坚强的后盾，如今徒弟们也成为了王慧的坚强后盾。在得知师娘王慧还想唱大鼓时，徒弟们是出人出力，尽情地为古曲社做宣传。就连一向威严的栾云平在提到师娘时都一度哽咽。我们也成长起来了，您也可以尽情的唱，如果需要我们小哥几个的帮助，我们虽然不会唱吧，但是我们会叫号，我们会给您宣传。一句您可以尽情的唱，道出了徒弟们想要帮师娘完成心愿的决心，也想要师娘看到古曲社的灯彩佳话。师娘您看到了，这古曲社的盛世如您所愿呢。他陪伴徒弟们成长，徒弟们还他个古曲盛世，都说养儿防老，他拿徒弟们当亲儿子对待。看到徒弟们如此的孝顺，相信王慧心里也非常的欣慰，你们觉得呢？